潮汕究竟有多少种小吃？没吃过一盘蚝烙都不能算来过潮汕。牛肉丸、炒糕果、猪脚饭、脏丢只是冰山一角，一只汕头澄海的狮头鹅，揭阳人直接白煮鹅蘸菜脯油，而汕头人则要卤上一卤，再蘸一蘸蒜泥醋，红洋果汁清甜，爱加青鹅汤。汕头的果汁浓香，爱加卤味。下午茶时间，惠来人说来一块绿豆饼，莆田人说来一份酥肉，澄海人说来盘猪头粽。年底过节，潮汕人都说落盖昂贵来讲，夏天有豆花、草果、海石花，冬日可食熟地蟹、莲藕汤和牛腩汤。爱吃甜的有树沙、明糖嘎萨帕，爱吃香的有猪脚圈、水晶球和老脚，还有蜀壳果、泡鸡桂、乒乓果、棉花果、果肉菜头果、荷兰薯果、两棍。好像还漏了什么，评论区告诉我。